今天是我们四项议题的公投的投票日哦。那这一次的公投的四个议题哦，对台湾未来的发展都很重要哦。不论是能源转型、供电稳定，还是我们经贸的布局，跟我们跟美国的关系哦，都是很重要的政策议题。那么这些政策呢，其实都是我们政府现在正在执行的相关的政策，而且这些政策呢，在执行上呢，也都大致在轨道上。那也希望我们能够加速来进行，这样子我们能源可以更快速的转型，我们供电可以更进一步的到位，稳定的供应我们经济发展那民生所需啊。那另外我们在经贸布局上面跟我们的外交关系上面的拓展啊，也是这几年我们在政策上非常注重的事情。那么这些都是我们现在政府正在执行的很多的政策，所以我们不希望就是说在这些重大政策的执行的过程中出现变数让我们现在的政策的执行缓慢下来或甚至于停止